相信在大多数人的认知中 ，SSD 固态硬盘不仅更加稳定，而且更加省电，因为它没有 HDD 机械硬盘那样的活动部件。然而，存储服务提供商的研究表明，恰恰相反 ，HDD 机械硬盘更节能。以美光6500 RN30.72 TB QLC SSD 对比西捷银河 X2TB 7200 RPA HDD， 对比了不同场景下的功耗和能效。待机时 ，SSD 功耗为 5W，HDD 功耗为 5.7W， 但这是 SSD 唯一领先的地方。在动态读写场景下 ，HDD 分别省电多达 37%、68%。再读密集型 80% 读、10写、10空写，以及写密集型 80% 写、10读、10空写两种典型应用场景下 ，HDD 也分别省电多达 40%、63%。在上述测试中 ，SSD 的功耗大致在 15-20W 范围内 ，HDD 的功耗最高不到 10W。由于两种磁盘的容量不同，在平均到每 TB 算一下能效，在读写密集型应用中，HDD 分别领先 19% 和 94%。当然，这里不考虑 SSD 和 HDD 的性能，而且在很多领域，尤其是数据中心，功耗往往不是优先考虑的问题。SSD、HDD 也并非你死我活，而是各有所长。SSD 更适合读取密集型、延迟敏感型应用 ，HDD 更适合中长期数据存储。那么你对这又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一起讨论。